哈喽，大家好，我是黄牛，欢迎收看本期视频。这段时间我们频道陆续更新了骁龙8 Plus 8阵1甚至88的半年，还有1年半的复测视频，算是给安卓阵营来了一个期中考试。那 iPhone 咱也不能落下，刚好前段时间呢发布了 iOS 16.6也算是16这一代大版本的养老版本了。本期我们数据库全面重测了最近的2代，共8台 iPhone 这8台机器我们先给大家打出来啊，你用过谁？大家可以评论弹幕一下啊。另外有一个高售价每年有相当一波用户是不抢新的就直接选择这个近2年的价格比较实惠的这个老 iPhone。这期视频对你同样非常有帮助。1年或2年前的 iPhone 性能有什么变化呢？本期咱们实测。首先是综合跑分环节，如果你懒得看，可以直接跳到这个时间点查看实测数据。苹果上的娱乐兔比安卓晚了1个多月才更新这次我们也是统一把威10版本全部重测了最低的是机身最小、散热更紧张的13 mini125万加，满血版 A15 的13 Pro Max 为136万加。我们这台13 Pro 的跑分有点低于正常水平只有129万加。考虑到可能是这台的电池健康度确实有衰减，只有87%了。后面的游戏环节也会有这一情况你可以留意一下。同样是少了一个 GPU 核心的 A15、5.4寸的 mini 和6.1寸的13相差了约5万分。同样是满血 A15 的14和14 Plus 也相差了7万多，14 Pro 和14 Pro Max 也相差了1万多分。光这个跑分你就能看出来机身大小与散热影响对于 iPhone 的性能释放有多重要了。最高的14 Pro Max 151万加，我们都已经更新到了小白视频数据库小程序里你可以随时随地免费查看。注意，因为系统不同它是不能直接和安卓横向对比的。单测 CPU 的 Geekbench 6.1 中2代 A15 的单核都在2300左右，mini 还是由于散热的问题要稍低一些2278。多核分数中2个 A15 的大屏13 Pro Max 和14 Plus 都到了5900多，中等的 6.1 英寸在5700左右，小屏的 mini 还是最低这个5433分。2台 A16 的成绩如果放到安卓机排行中呢，领先就比较多了，比标准版的8阵2单核高了约500，多核1100，比领先版都高了约400和900分。要不怎么说 Geekbench 是苹果御用跑分 Apple Bench 的。最后是 GPU 3D Mark 和稳定性测试，满血 A15 的机型都跑到了11000多少一个 GPU 的13呢就要低了1000多分。小屏13 mini 9835， A16 中14 Pro最高12420，但它的稳定性又不如大屏的 Pro Max。7台手机稳定性都在70%左右我们这台有电池损耗的13 Pro 稳定性57.5%这甚至还不如13 mini。对比8阵2的2个版本一个标准版一个领先版，跑分是不及标准版的，稳定性那也是差了一大截。3大跑分我们主观总结一下算是 iPhone 机型的2个大问题。第一个，机身的大小对于性能释放有着比较明显的影响，比如说13 mini 和13、14和14 Plus。电池衰减对于性能释放也有一定影响，并不是说低于80%才会发生比如我们这台13 Pro 这个才87%，就明显感觉要差一些了。觉得自己的手机随着使用的时长越来越变慢变卡的小伙伴，或许换块电池就能再战了。落地游戏实测王者本来我们也是计划测的，但是 iPhone 这边呢标准版只有60帧，和其他安卓机对比不太合适了。Pro 机型的120帧呢又必须插线测但插了线呢这功耗又测不了了，这2头都不能满足，所以我们直接就跳到中高负载的原神环节。对，原神现在只能算中高负载了。8台手机中最差的，我们这台电池衰减的13 Pro 只有50.6帧这功耗呢也被控制的最低只有3.9瓦。这机身最高呢是46摄氏度，哪怕是13 mini也有56.5帧4.1瓦。功耗最高的14 Pro Max 4.8瓦，但它机身最高呢也干到了48摄氏度。至于游戏体验吧，这个成绩放在8阵2中已经算是比较差的了而且游戏过程中从头到尾都有比较多的卡顿感。其他机器也一样就算是60帧也会时不时的给你小卡顿一下。还有个问题就是祖传的降亮度，夏天来了大家感知应该更明显了这个不同于其他安卓机的缓降策略这个 iPhone 是直接咔一下非常明显的把亮度给你降下来真的就是白天到黑夜的区别。机身温度不恢复到常温，你拉亮度条都没反应。我们把每台手机在测试过程中降亮度的时间和亮度值全部都给记录下来了。降亮度最狠的是16分钟就降到了约151尼特直至结束。其实开始后7分钟它就已经先走一波这个降到了300尼特，我们标准值是350尼特，所以它前半段的帧率呢还算是比较稳的。其他机型呢直接一步到位降到了200尼特以下。我的策略呢就是这样简单粗暴我敞开给你跑不锁帧，但坚持不住了我也直接开摆帧率断崖式的下跌，没有安卓机那样的缓降和锁帧策略。渲染分辨率我们也数了一下，原神和星铁这2款游戏这个13 mini 都是最低的，约这个680p，最高的是14 Pro Max 740p。其他安卓手机的原神呢大部分的720p没啥问题，最高呢已经干到了
864P， 这帧率还比 iPhone 更稳。单看处理器呢，确实啊，纸面这个 iPhone 要猛得多啊。但如果你重游戏的话，这方面的优势 iPhone 确实已经不如安卓了。OK， 实测超高负载的星穹铁道，我们先把8台手机的帧率一起放出来看一下，这简直可以称得上是群魔乱舞、跌宕起伏啊！这开跑前几分钟呢，比较稳的竟然是13 mini， 但是4分钟呢就下降到了约187尼特啊，直到结束5分钟温度呢就来到了最高的46.9摄氏度，后面几乎没有几次摸到60的线，称得上是5分钟小钢炮了。由于星铁比较吃 GPU 啊，我们这台电池衰减的13 Pro 最终成绩还是要比残血版的 A15在数值上的好那么一丢丢啊，35.2帧，是的啊，也就30多帧，功耗被压到了只有4瓦。两台 A16 也是仅有的过40帧以上的机型，功耗也到了最高的4.6瓦和4.8瓦，降亮度呢也是最迟的啊，这个10分钟左右降到了约160尼特啊，对，10分钟也就降了。如果我们把两个游戏的最终亮度值做对比的话，这8台手机亮度策略几乎是一模一样，降的最狠的是 iPhone 13和14 Plus 啊，最低都降到了150尼特，降最少的是14的标准版，直到结束的时候还剩200尼特啊，剩余都在160尼特左右。8台手机几乎都是瞬时降亮度，并且降了亮度也并没有带来更好的游戏体验。你想用 iPhone 打游戏，咱还是老老实实上一个散热器吧。推荐一下我们的自营二手电商平台闪小白 APP 啊，手机、电脑、平板、耳机、看带、生活用品还有移动辅食等等啊，都能在这里更低的价格买到啊。各大应用商店搜索闪小白即可下。最后是大家比较关心的续航测试啊，前面这8台机器由于4台 iPhone 13系列用的都比较久了啊，我们的电池健康度呢都有不同程度的下降，加上他们的续航成绩都是老版本的测试模型，综合这2点，其实再复测出来的成绩呢也给你没有什么太强的参考性，所以我们这次就复测了4台 iPhone 14系列的续航啊，但是也掉了3211根头发，兄弟们记得点波赞。这4台手机新旧2个版本3小时轻度续航测试成绩如下啊，你可以暂停查看。下降比较明显的是 iPhone 14，相差了约6%， 14 Pro 呢下降了约5%，其他2台不变。新旧2个版本的5小时重度续航测试中，旧版本成绩的 iPhone 14坚持了4小时58分钟就关机了，与新测对比呢下降了约半小时，4小时24分钟它就关机了。在1小时王者这个环节，你注意看啊，这个耗电差距还是比较大的，旧版本耗了26%，这新版本耗了42%啊，两者相差了16%。1小时原神的新旧成绩倒是差的不太多。问一下正在用 iPhone 的小伙伴啊，有没有觉得这个王者的耗电量比以前大了？大的可以扣分1，觉得不大的可以扣分2。14 Plus 从5小时剩余22%下降到了剩余16%， 14 Pro 呢从4小时52分钟关机下降到了4小时33分钟关机，两者相差了19分钟。Pro Max 5小时之后呢，也从之前的13%下降到了剩余6%。最后连续续航测试直到关机，新旧版本的成绩我们直接给大家打出来啊，你可以暂停查看。我们总结一下续航部分，这对于很多 iPhone 用户来说，这个购买上面还是有很强指导意义的。这4台手机在电池容量都是100%的情况下，新 iOS 16.6 版本的续航均比之前续航时间缩短了约半小时左右。我们思考了一下原因啊，可能是有2个点，第三方应用软件不断的更新和系统更新导致的。同样是使用最新 16.6 版本的小伙伴，有觉得自己的手机续航有下降吗？不同于安卓啊，由于封闭性，我们数据库能测的 iPhone 的项目确实比较少，2个阵营采样的时间间隔也是不一样的，但我们还是能够发现几个小结论。对于 iPhone 而言，相同的芯片在不同尺寸机身大小上的性能释放有着比较明显的差距，而且用的越久越明显。这个 mini 和标准版，这个标准版和 Plus， 如果你不是尺寸优先啊，建议你买大的啊，用的更久更爽一些。电池健康度下降呢，确实会对整体的性能释放有着不小的影响，并不是大家常规意识的下降到80%之后啊才会体现出来。如果你非常在意性能释放这件事情，可以定期，就比如说1年更换一个新电池。ID 先行的风格啊，还是限制了很多 A 系芯片的发挥，散热堆料确实不太足啊，不然你性能再翻倍，释放和持续不了啊，这也是白搭。其实这也是今年15我们重点要观察的点。OK， 即将到来的 iPhone 15系列啊，你希望有哪些升级和改进？大家可以评论弹幕一下啊。本期也算是对15的测评做了一波对比数据的准备，到时候我们会在第一时间为大家带来测评啊，一切实测说话。OK， 如果觉得本期视频对你产生了一点帮助，记得下方给我们点个赞，特别感谢。这期海量数据啊，这个前后搞了半个多月，掉了3211根头发，记得点赞。不过那年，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